点都不怕，二妹胆子太大了，家人们。今天我们去惠安玩啊！老爸，去惠安玩，去不去过惠安？去。今天我们去惠安的路上，经过这个红树林啊，那边我看到网上很好玩的，坐摇摇船，去红树林钓螃蟹，去冒险，去探险，去不去？去，走，出发。走，去冒险。笑什么了？刚刚那边的人还想坑我。坑你？去坐这个船对吧？对。他怎么坑你了？说来听听。他说在这里有一个就是15万、25万、30万。30万就是1个小时。25万就45分钟。15万就是30分钟。但是我在网上我叫个人的，他说1个小时才要13万。那他让你要30万，差了17万。双倍，家人们。然后他看到我打电话，他急死了，他说：“哎，我帮你转账，我给你转账，你转账。”现在他又来了，这个人又来了。所以说，家人们去旅行的话，可以在网上订，证明一个事情，对吧？网上稍微优惠点。这一点明明节省钱的话，不用我去担心什么。但是这样拍你好黑呀，这样就白了，对。OK。好。好好玩吗？真的吗？大家看一下。2个人1个船啊！哇，那边在玩，你看，好多船在玩呢。我们去玩一下。现在我们砍价过来就是，150块钱4个人，对吧？本来是要100块钱1个人的。云云好厉害，点赞，给你点赞。阿姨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哦呦，别摔下去了。这个1个小时可以钓鱼，可以玩1个小时。要抓出去啊！那个跟阿妹一起，阿妹等一下玩。玩什么？不敢。我就坐啊。玩什么一起？那个他转，他那个从这等一下给二妹玩。二妹玩，二妹1个人1个船。对。二妹真幸福。家人们，二妹老是1个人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家人们怎么办？二妹怎么只有1个人呀？我睇第三次咁我明啊。慢点，慢点。喂。不怕，有保护。上船了，带好安全带，保护安全。看二妹1个人。对，二妹1个人。我爸爸妈妈也是2个人，莫名啊，二妹呀。这是椰子水啊。家人们吃过这个没有？这个椰子水很好吃的，刚刚吃的那个肉，很香很甜。哇，前面好多人呐，他们在玩什么呀？我们去看一下。二妹很好去玩的，就是这个吗？很想去玩。是的，哎，你看。二妹。二妹，快点来，前面是你喜欢玩的。哎，我要云云去陪你吧，她1个人无理啊。OK。什么？下次2个人啊？真的吗？想得美。下次2个人还想，就给你1个人。家人们，他下次2个人，你们看一下啊，看一下河边。他们好热闹。好热闹呀！走！身边走！在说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哈密狗！哈密狗！哒！哈密狗！哒！好啲啊，唔該。哈密狗。叔叔。二妹去玩了，家人们。云云你也去，2个人要2个人，1个人玩不了。家人们，看看他们怎么玩的啊！二妹终于2个人啦！
该死了，该死了！啊，头发都甩起来了，哈哈，水越甩越大了，啊！家人们一定要带女朋友来玩这种，太刺激了，一直在叫。二妹一点都不怕，二妹胆子太大了，家人们。我爸爸妈妈在排队。你大一点，大一点。喂喂喂！喂喂，搞大一点，转快一点，转快一点。哦，还有节目表演。我推到这里面来了。晕了没有？晕了没有？他们两个都晕了，晕不晕？晕死他们了！啊，家人们还可以站在这树桩上拍照，去拍照嘛。啊，家人们，这个水也不深的，看到没？他们都能走下去。对，这红树林的水也不深的，不怕。那去吧。啊！我爸爸妈妈也照这个相。好，好，比个心，比个心，比个心。啊，对了，夹子。好了，经过1个小时，转了2圈，有几个游戏可以玩啊，我们就结束了这一个，叫什么？这个船叫什么？童谣船呐、我给它起的名字童谣船。最大的遗憾就是只有二妹只有1个人。都2个人才好玩，为二妹感到什么？感到什么，家人们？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本来是下车的那里90万1个人，不是啊，90块钱1个人。现在啊，我们最终是这里有一个大家值得注意的是，下车那里啊，他们叫客的那些人啊，不要理啊，他那里大概是100块钱1个人，但是。这边正规的只要1条船，只要13万，大概就是40人民币啊，才1条船40人民币，那边100块钱1个人，200块钱1条船，差距很大的，大家记得避坑啊，要像云云一样去那个网上那个订票啊，这里还是值得推荐的啊，40块钱1条船来玩一圈，带上女朋友或者爸爸妈妈啊，都可以来玩一下，打卡一下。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我们还没到惠安啊，刚刚说惠安的，我们下个景点去惠安玩。我还在晕，有点晕，我不敢去做，我妈妈不敢去，就云云和二妹去体验一下那个转的，还是不。但是推荐啊，好玩。好玩，真的好玩。只是有点见，有点晕。好啦，这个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口号。小汉风雨一路有你。拜拜大家，拜拜！点的关注点赞啊，带大家玩遍越南。还可以钓螃蟹的家人们，这里还多了一个娱乐项目。云云不会钓了，哦，钓到一个，钓到一个。哇，好大一个你！这个好大。二妹钓了几个？喂，我们2个。我们2个，我们2个，4个。对。我们把它放了吧。然后先。放了。